可以跳吗？真是个好场地，来 ，Come on， 你就去三九三，谁成双独自落平原，等待。将会被闭关，退掉十成尾牙，亚洲嗨炸北流，可以跳吗？我爱你，对你付出真心。1月15号的《猎人》剧演唱会，请来马子卡、范逸臣、苏敏、动力火车、佳佳等九组艺人，整容超华丽。其实我们原住民通常都不会在乎要唱什么歌，比如说婚礼的时候，你唱什么都可以，甚至严志林在那个婚礼的时候唱过那个《一场游戏一场梦》。确定的，确定的，只是为了唱而唱，不看场合就对了。没有没有，原住民只看技巧而已。我要唱什么歌都不关那个婚礼，对，所以演这里就边唱就边指那个一场游戏一场梦，那只是一场游戏一场梦。我从日走到夜，心从灰跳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，从下东路走九遍，穿过陌生人潮，搜寻你的脸，有人走的匆忙，有人爱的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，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我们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口尘而逝，杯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年华。最后一遍，全部一起来。这也是他过年前最后一场活动，接着啊就要闭关准备高雄演唱会。据说阿妹为此推掉超过十场尾牙哦。这不是我的演唱会，出来好像有点怪。哎，没有买到票的举手。这么多，不可能吧？好，没关系，我今天唱给你们听。咦？这么说的话，我们演唱会还有2个小时。呀、yeah! ！我觉得这个演唱会非常好玩，所以可能。好像不要只有今年之类的，好不好？撕裂让我不顾一切，不顾一切，不顾一切，尽情撕裂。我不顾一切，不顾一切，撕裂是我身上不羁的夜。上屏障，亚维，亚维。
青山百里长呀，浪在岗上等碰撞呀，喂呀喂，青青的山林穿云霄呀，风中的友情呀呀喂，这边这边一起来，我可以跳吗？真是个好场地，来 ，Come on！ 打开门就见山，不见山就是山，本来就很简单，不找自己麻烦，能就到上就上，是谁说？新年快乐，高雄见，谢谢。